同志们、朋友们，孙中山先生说过，统一是中国全体国民的希望。能够统一，全国人民便享福；不能统一，便要受害。台湾问题因民族弱乱而产生，必将随着民族复兴而解决。这是中华民族历史演进大势所决定的，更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意志。正像孙中山先生所说：“世界潮流浩浩荡荡，顺之者昌，逆之者亡。”以和平方式实现祖国统一，最符合包括台湾同胞在内的中华民族整体利益。我们坚持和平统一、一国两制的基本方针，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9·2共识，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。两岸同胞都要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，共同创造祖国完全统一、民族伟大复兴的光荣伟业。中华民族具有反对分裂、维护统一的光荣传统。台独分裂是祖国统一的最大障碍，是民族复兴的严重隐患。凡是数典忘祖、背叛祖国、分裂国家的人，从来没有好下场，必将遭到人民的唾弃和历史的审判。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，不容任何外来干涉。任何人都不要低估中国人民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、坚定意志、强大能力。祖国完全统一的历史任务一定要实现，也一定能够实现。